助行运动推广素食，慈济志工为期一个月，每星期一呢都会准备了丰富的料理到台大农场，与员工们共享餐点，力邀落实体内环保、爱地球的行动。今天的菜色呢，有素鳕一盘、四季豆、杏鲍菇炒彩椒，还有绿花椰菜、笋丝。那我们今天就是提倡就是不使用加工食品。菜色丰富，色香味俱全，这些全是慈济志工准备的爱心素食便当。来到台大农场的会议室里，台上志工努力讲解如素的好处，台下员工手也没停过，便当一口接着一口。很好吃啊，有妈妈煮的味道。不管在健康方面，或者是尤其你在吃牛肉啊，那些都不是对于我们那个什么减碳啊，都不是很好啊。他们也是对健康、对自然、对环境的生态都是蛮重视的一个场所，所以我想说，那回来这边可能会对我们的效果会加倍。来到台大农场的园艺分场，五公顷的地种满无毒的蔬果，正好和慈济如素的理念不谋而合。在15年前我们自发性的发展那个体内环保，然后因为我们吃蔬菜或水果让这个体内的这个那个血液变成弱碱性、偏碱性的话，那这样的话对人的身体比较健康。慈济志工带来一周一天素，让台大农场的员工落实体内环保、爱地球，从餐桌上的食物开始。大家新闻雷亚、肖玉杰台北报道。